你都二了呗？他说我还好，我们二嘞，我脑力那么好。俺表妹，你第二个有多？你俺我七八的是不是阿伯那些别的？你不要过来啊！他叫我料子拿着亲他两口，你起码都阿伯背背嘞，阿伯背背，阿伯背背，都阿伯背背。他妈看了那个在跳舞，然后去看一下走。这谁呀？不对嘞，不对嘞。啊，有料子，好好看的。我要打算找他一下，说有传闻说我7月1号结婚，我跟他造谣诽谤。毛咪咪啦，你给我离远一点，离远一点。了，你让我。让我穿好看一点，意思我穿的不好看。叫东西的，我对了，假如是你不给他靠背了嘛？我都还没说呢，他说金马了，叫我看料子不？金马了，好好给价格，金马了叫，好好给价格，不给价格我跑。阿姨包的，洗过的有色号。对。哦，现在。得吃哦，他说这个不是色吗？阿姑，太嫩了，这个不爱。不来。没盖了呢。你多问题呢？这呆我小小了，我都没有鸡的摘了。你比了母鸡一批不是？谁没信？妈妈咪，我这这里来生气的，母下到路边，母鸡盖了。我都不知道怎么跟你翻译了。阿明你们标的，我把他们编的不。他说不要想着大大的没有品质也不行哈。家没建议没为呢，没给他送他的。其他的、你他的，我俺们地步。哎，你地步对面跳标了。哎，主要对跳标、弹标，俺们他们乱说了。哎，第三个的，你站那帮身高工作，今天那听到怎么连那啥都下来700，哎，700没有了700，没有别的。把他们编的不给你听，我不会翻译啊。哎，把他们编的讲来啊，把他们编的没搞无理的说来。因为我讲他们编的没讲。全身都当说话了，我不说了。哎，你们标来的，要你编来，要不如搞来是标来多好。我为啥了？你为啥了？都为了，我没为不。没得了，哎，这样他说。我不理他。我没说呢，我100斤。啊，没搞他们家务。就不要呜的，我看一下。我的没污。这老没啦？压呗压的。一个品质倒是不错啊。你也东也里，俺也敲也工也写也工也。三弟3东4来3啊，是敲这个这一都没有借我10天哦。那看你说，你那个把拉不住的。啊，裤们拉不拉？你过来拉的。叫我擦口红哦。俺爸嘛你拉送。好了，你们赢了嘞。好的呀，好的呀，这里面哦，忘记了哦，扒的，哎妈，带来的。哎妈，到对，北们，下次给我有带的这个，8的100，下次见面给你说。哇，这个品质还可以啊，看一下，小精品，你们也看到过了，用擦冲直接是黑的，一针黑的小精品了，看它的纯净度了啊，品质很高，在暗的地方更漂亮。这不了，底下那上杯嘛，底下那上杯，你送我这个，我送你这个。你都二了呗？他说我还好，我们2嘞，我脑力那么好。俺表妹，你第二个有多？你俺我7八的是不是阿伯那些别的？你不要过来啊！他叫我料子拿着亲他两口，你起码都阿伯背背嘞。阿伯背背，都阿伯背背。没有多了。你表妹嘞？第二个俺来说给第二个。完了，我还没结婚呢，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。不来，好好说，别闹来闹去的。这5岁，哦，1500，5岁，你想不想要这个了？5岁，等眼睛，2万5岁，500。你俺家打奶呢？没奶不？来，我奶暖饮5岁，你奶暖饮可能3杯没了。来，你那一单50杯嘛了。哎，好的。东西有的，东西。哦，我赢了我300 ，OK。俺那你可能是不要嘛喏。OK。他赢了我给700 ，OK。你都给了，2个。OK。你东。你想什么去啊？别可能是。啊，没给你不了你哦。可能谁不行？啊，老表弟。我给700。可能谁8嘞？俺谁8嘞？带了500，哦，敲噻。哦。
最好少100号，60不了。你说啊那么过啊，你们要给我加油了嘛？啊，在那里笑我。过来把这东西奥你不要吗？加油！他说力气能给我1半吗？给他，不是，超神了，给他钱啊！把有了，我打比。